我要跳，在路边跳。大跳晃后仰，看能把一个大字形拼出来。好，这是最后一个心愿，我要完成。跳进血堆里。安安斯密达，哎哎呀，看不你看不到我。这一集我们是来滑雪的，日本的野泽温泉，谁受得了？那个车子可以这么可爱吗？现在这边的气温大概是-4°C。你从东京过来，如果你从成田机场出来到这里，大概还要4-5个小时。我们昨天舟车劳顿之后，今天就睡到了中午。一般的滑雪的人应该是不会这么晚起床的。我们要直接去滑雪场住。哎呦，哎呦，那可以直接滑。Be real， 今天我们要去欧米伽。嗨，你这一趟来一直在掉东西哦。真的假的？又掉戒指，又掉什么？然后找不到那个，找不到戒指全掉了。什么哭啊？两个戒指全部都掉了。你有带吗？我是杀手。好。收到哦，有摸起来涩涩的，涩涩的，涩涩的，你懂涩涩的意思吗？可以涩涩，你懂涩吗？我懂，干，别丢哦，外套还不分防水，你外套没有防水，难怪你要撑伞。对啊，怎么拍都好漂亮哦。你看对面那个山哦，那个针叶林上面都是雪花，超级美的。对啊，我们觉得超漂亮的东西，他们在地人应该觉得超麻烦。我每天都要清哎，我今天早上开窗户就看到那个民宿老板在清雪。可是他们说会比较冷哎，啊，因为融化，雪融化，雪融化了。你雅今天请教练，耶耶耶！我决定今天要跟着教练，因为我太基础了。吓到了，海边边粉雪，为什么太胖了吗？你给我剪，你给我剪进去。你是不是要说这个？为什么会下不来？怎么会下不来？我帆布鞋都下来了，为什么你会滑？你那不是雪？你那不是雪靴吗？我这不是啊，我现在跟抹了油差不多滑。对啊，怎么会那么滑？我这也可以直接流了。给我，这个画面太好笑了。你看，然后你是 Raywin 的雪靴。Raywin 真的不行啊。真的不是还 OK 吗？今天怎么变这样？我买冰爪。买冰爪。我这跟冰刀差不多滑。他跟你在开玩笑，这画面太好笑了。啊，这是我们租装备的店，叫 Sport Den， 所以他的东西都不错，他的东西都是很好的，而且很好看。我的版68号，他都有编号。然后他租完之后，他就会拖一张贴纸，会写你的名字。然后我是雪板的鞋子，然后阿豆租的是 Ski 的鞋子。我觉得 Ski 的鞋子看起来比较帅。我觉得 Raywin 比较帅。Raywin 比较帅。你要打 CS 吗？可我觉得你这个比较好，就等一下脸挡起来。而且因为我戴毛帽，毛帽会跑来跑去，你这个不会。然后这边也会给袋子，所以说你要寄放在他这边，他会给你的袋子。我觉得他其实蛮人性化。今天你住了我的东西，你连续住，你就自己要保管。但是就是5:30关门，然后所以可以尽早来，不然板子没地方放。然后雪场5:00就关，暖暖包。再要用一下。今天是真的有比较冷，今天会可以直接呼出一个水汽。哎，知道水汽，我昨天袜子一脱，鞋子一脱，它会冒出来，哇！你有冒出来？这是水汽啊！就是那辆车会载我们上去。对，那接驳车来了，我接驳车来了。等一下拍你就知道了。现在要决定坐这个车。叫 High Cage， 中文是日影。High Cage， High Cage， 一个这边有两个 office。Information Center， 一个是 Nagasaka Center House，然后另外一个是 High Catch， 我发音可能不标准，我就用英文发。所以这边到 High Catch 可以搭这个 shuttle，然后在绿色的牌子前面。太可爱了！我昨天有坐这个车，好特别啊！我昨天是坐救护车上。他昨天上去之后就发现不行了，就叫救护车，就叫救难车，救难车叫什么？我用 Google Translation， 然后就我跟他讲一大堆啦，他就说，我说 This go down， 打妹 ，This go down， 打妹，然后他说完怎么办？全部都打妹，然后就拿我的手机出来，然后拿 Google Translation 给他看，他就OK， 他帮我叫救护车，就前面那种黑色的。然后他就骑上来，然后倒下去。我怎么觉得有点丢脸？不会啊，我们在国外怕什么？还不认识。高手啊！
是唯一的方式啊。你就说我看不出来呀，可应该蛮多人会这样的，因为真的很容易滑不下来。如果是新手的话，滑不下去。你觉得我们家会到哪边？我不知道，但一个我们掉到哪里？一个那边有个绿洲。我们要去这里，这边。它这个颜色分就是难度啊，绿色是最简单，黑色最难。然后灵异兽那个可能是在这个地方，还是灵异好像想要去这里。我们才第二次滑哦，我们看看这个地方好不好练。我们今天那边练一练啊，练第一次、第二次滑真的不要太明显，真的会摔到全身酸痛。没有错，我们还是开心滑了，有没有？照自己的天牌呀，可以擦你的雪板跟雪具。两个大人确实是挤得远，还好我没跟赵赵一组。真的要挤一下，那好挤哦！我昨天也是这样挤。我觉得你那，会挤，有一大部分原因是阿斗。那刚好要，这样刚好，我们这样刚好互补。右侧是比较重一点，他等下这个车也会偷塞的。然后我们又不用滑了。走，来出发。高速滑行的感觉吗？所以我们练起来就是这个，练起来是这个感觉，对呀。哎，好棒！我觉得这个车很有价值，很有感受很高。坐接驳车上来就会到这个日影 High Catch， 这里有一排餐厅啊，有啤酒啊，中餐可以在这边解决。这是垃圾车吗？台湾的垃圾车。它应该是有小朋友的关系。我想要躺在那个。哦，有小朋友，然后放音乐。然后依照惯例，新手下缆车跌歪。对啊，今天跌，昨天没有跌，可恶。你真的没跌啊？我昨天滑到这样子才跌。哎呀，有天分啊，可惜啊。可以。昨天有练习，今天还没练习的，有差。那我刚刚看他这个坡道左边好像比较难，我们就通通等下靠右边走，练一下我们的基本功。患难兄弟，哎，赵赵，那个啥，我们持续在这边跌倒，继续摔起来。我们的广播的声音也太有磁性了吧！哇，上雪车来，雪板撑单脚就好。然后我们上来之后就一路慢慢的爬上去。这个道比较短，但是我们觉得其他还蛮陡的，不太适合练几个动作。还好我的 hillside 还行，就刚一路刹车下来还行。但总之我就是靠边走了。如果我们跌倒或什么，在正中间其实会很危险。然后我们刚刚有问，像那种有一间房间玻璃罩罩起来整间的那个是可以上去可以下来，对，超美，漂亮的缆车，漂亮的缆车。然后我们要去吃那个叫什么牛排饭，牛排饭。坐这个缆车上去有一个很好吃的牛排饭，林一说的，博森说的。锅这个好不好吃？锅要下单。对，这锅我不接啊。不错，我们刚刚那一道，我跟赵欧都把偷赛练起来了。哎呦，开心哦！一路偷下来，是偷赛的落叶飘吗？还没到落叶飘，我们会落叶翻的，不会落叶飘。偷赛落叶然后翻这样。那我现在是在练就是那个 C turn 吧，下赛转右赛，对，然后转过去，那转过去会有个恐惧感。飙这种哦，这个这么陡，是黑道的，超陡的。山田组的黑道，哎呀，哎，哎呀，是吗？找到了，牛排饭餐厅，就在上来的缆车的旁边。对，到山上去过了，现在上去什么？要上二楼，啊，一楼是一家餐厅，二楼是一家餐厅。而且应该也是一家餐厅，它只有很多选择。Number one， 什么？哦，你们五都要吗？直接五个吧。哦，快！是他的总菜单，38道菜，他在各个摊位去选。那你看不懂的话，可以直接讲编号就好。哇，我觉得生啤鸡超赞。哪里有生啤鸡？这边都在生啤啊。可是我感冒哎，那先喝两杯就好。反正食物拿到之后就来这边会计这里结账，没有错，随机都要带钱。这个牛排饭看起来超霸气，日本的东西看起来都好好吃。对啊，下午开滑，那我送你三个字的忠固，好，小心滑。阿忠，你说我们等下怎么走 ？OK， 我要打给你。对，如果我没电，我就上去找你。这缆车3:30关，一趟就好。然后赶3:30前回来搭缆车。反正就要滑到死了，对，我会跟 Mika 一样叫救护车。反正新手走绿线就对了。好紧张啊！没的吗？你不刚回来吗？刚回来就觉得一直摔好累。你已经是这一段的老司机了。对啊，我还是菜鸟。你是这一段的老司机。我是菜鸡。
我们来访问一下刚去完红线回来的小鸡鸡。对，我刚刚是到达山顶的男人，唯一一个去到山顶的男人。看，他有一条线，这必经之路是一堆小山丘，看这真的超级。就你要一直这样跳、啊。对，我觉得我过不去，我就只能这样无落叶飘一路飘下去。看那段又陡又很难，就是你会一直不断会有一个坑，然后这样跳起来，要跳起来。就刚滑那洞啊，那洞。阿豆。滑雪滑到后来都是大家自己在滑，因为根本就程度不一样，速度也不一样，速度很难一样。老实说，坐缆还是坐缆车的时候最舒服。可惜缆车上没有那种就是啤酒服，对对，太早了，你们到处都想喝。因为投币有时候有个投币钮，投下去就没有。就是刚刚在路上逼那里，你就先逼个啤酒这样子。OK， 所以第三天开滑，今天我们是最后一天留在野泽温泉这边了。可是今天是周末，所以给你们看一下周末人超级多。那像刚缆车上来都要排，人非常非常的多。所以你有排到行程是周末来的话，要注意，最好是平日来。周末人真的人非常非常多，所以如果你是新手来的话，就要小心会碰撞，因为人多拥挤，可以练习的空间就会很少。我们推荐的就是八号，这边有个绿线八号，非常适合新手，就是连着这个缆车一路下去，这是我们目前觉得最好滑、最适合新手的一个坡道。大家先回去了。嗨，拜拜。唯一有上教练课的，那教练课状况怎么样？我觉得很不错，就是我是上团体的，然后这次有点幸运，因为总共这堂课八个人，但有六个人没赶上车，我就跟另外一个女生独享一个教练，然后是英语教学，然后教练我个人觉得他蛮专业的，先从基本功练习。然后旁边的小坡先滑个几下，这样子大概完成两个小时上午的课程，中间休息一个小时，下午一点半再暖身一下，就带我们去练两公里的长坡。那你一天课上完之后，你是可以滑完一整道？这样一天上完之后，下午的课程基本上学会转弯，就是右转跟左转这样子。只是重点是英文要好。对，就是老师是用英语教学这样。八人班多少钱？折台币大概一个小时750元这样子，然后 total 上了4个小时。他们是学生人越少越贵的？它好像是固定的价格，但是最主要就是上教练课的时候，你要自己去买那个缆车的票，就它是没有包含在课程里面的。哦，对，杂志是自己另外的。对，所以就是它的课程费用只含教练本身的费用，比如说器材租借啊，然后还有缆车搭乘的费用都要自己买。基本上教练课下午那一趟两公里的缓坡就都没有摔。而且有上教练课，你才会知道哪些地方是新手可以滑的。省下了蛮多时间的，因为教练在看你下来的时候，他就会调整你的姿势，所以你每一次再回去练习坡的时候，就会都被矫正一次那个姿势，然后他会教你不同的平衡的方式。总之蛮推荐第一次来滑雪的人上课。对，好，你要先走了，我们明天、啊、我们明天要去东京再待一天。好，大家再见，开心玩，拜拜，拜拜。在路边大跳往后仰，看能把一个大字形拼出来。好，这是最后一个心愿，我要完成，跳进雪堆里。好像怎么好像有点硬，你腰是不是有折到？有啊，你的手跟头有直接。为什么我长耳朵啊？好了，好像是一个错误的选择，因为现在衣服都湿。我们今天要在第一天软雪，不再跳了，今天有点硬。